有一些再往下好了，这个没有时间讲啊，好，不要讲，因为那个胡子一直在逼我停止。好，可是我的想法是，你们可以等一下，就是如果说好，就讲一讲最后一个上面。好，这个哈，我可不可以直接跳到最后？其实我很怕没有时间讲，因为我还想回到台大这样。啊，这个中间跳。好，其实我本来是有一个是谈都市，但是另外一个比较重要是要请各位思考一下公共性的问题。所以公共艺术，除了艺术之外，就是到底公共是什么？这里面包含公共作为一种最低度的排他，怎么样谈社会跟文化包容，怎么样思考公共领域、公共论述，或者是最基本的、最大量的公共空间，其实就是街道本身、街道生活跟公共艺术的关联是什么？甚至在公共的时候，你就要面对这种认同政治，或者是有关于参与、培力跟解放的种种议题。那么最后回到台大啊，我想给各位看两个例子。其实这个是在西雅图的我的母校 University of Washington 出现的两个艺术空间哈。其中一个是在我们有一个美术馆叫 Henry R Museum， 他开始让一些艺术家进行跟各位一样的所谓的暂时性的艺术装置。这是有一段时间有一个艺术家做的，其实他这个真的是都看不出来的。它上面是 SEAT， 可那个 A 呢是立体的，所以它 SET 都可以做。那 A 本身事实上是一个荡秋千，它后来变成另外一个作品，往下看。这个是在我们地景艺术史上非常著名的一个作品，叫做 Nine Spaces, Nine Trees。它原来发生在 Seattle Downtown 的一个非常严肃的一个就是Seattle Safety Building 还是 Security Building 的前面，几乎像一个街道一样。它是一个因地制宜，就是因为这个地方的特殊性而设置的公共艺术。它让9棵树被关在很像9个围起来的笼子里面一样。很多人说这个是树的牢笼，因为它后面就是一个这样的公共空间。但是这栋建筑后来被拆除，所以这个艺术作品当时也就被移除消失。到最后，居然他们让这个作品移植到我们学校里头，移植到华大的校园，所以这个 Nine Spaces, Nine Trees 就进到校园。问题是，它原来的意涵移到校园又变成什么？好，也就是说，如果有一些艺术作品它是因地制宜的，比如说你现在去做一个跟那个温室或者什么样有关的作品，它可不可能也有这样子的移植？但是这个学校其实还不错，是它不断的在这上面进行实验。那我想给各位看最后一个例子是，现在在这个学校的门口，我非常喜欢这个作品，而且我非常鼓励在台大有机会做这个事情。这个是我们设计学院有一个叫做 Design and Build Project， 这个计划总共只花了25000块美金。这个对于一个公共营造来讲，非常非常的低价的啦，哈。那他做了什么？这个是学校最重要的 icon， 就是我们回到一开始这个地标式的华盛顿的铜像。面对华盛顿，前面这个有点斜坡是 Henry R Museum， 然后前面就是这条路。这条路在当时 APEC 的时候，曾经有过一些暴动，就是大家有一些对于这种全球化的反动就对了。那么当时的街道很多的 protest， 有些人被抓去关。所以后来他们就问了一个问题说，这个街道到底是谁的街道？所以当时 WTO 说出来不是 APEC，WTO 那个会议有一句后来流传很久的话，叫做 Whose Street， 谁的街道？然后他们讲是 Our Street， 就是我们在街道上喊 Whose Street， 然后有一群人讲 Our Street， 他们要占领这个街道。好，我们来看这个作品，这些学生做了什么？他们做了一系列的椅子，跟2张桌子，跟一个传声筒。这个作品叫做 Give Voice， 啊 ，Give Voice， 创作者是 R332， 这就是一个艺术的班级啊，就是一个 Design and Build 的班级。那这个椅子上面都有一些文字，很有趣。这个就是我刚刚讲 Whose Street, Our Street， 就是 WTO 的 protest 上面的。另外一张椅子你会坐在什么？他说 To be able to be caught up into the world of thought，that is to be educated， 就是你如果被困在那个思想的囚笼，这个就是你被教育的过程。他一直在质疑大学到底是什么，所以这是上面写着说 education 教育本身不应该阻挠学习的过程。他把 education 跟 learning 分开来。education 就是一种非常上对下，现在我对各位很像在传教一样。他说这样子的过程不应该阻挠 learning 的过程，甚至这个他说 first they ignore you， 他忽视你 ，then they laugh at you，then they
fight you，then you win， 最后你胜利哈。那这旁边就是一个传声筒。那更有趣是这边有一张翻开的桌子，被翻掉桌子，远方还有另外一张桌子。我们看下面的画面，这张桌子呢上面有一句我认为写的非常精彩的话。那因为连在一起哦，当时拍的时候比较不容易把它接在一起，所以我把它写出来。它上面写着 ：Those who make peaceful revolution impossible will make violent revolution inevitable。也就是说，如果和平的革命是不可能的，到最后暴力的革命变成势所必然，然后就冰的啦，就整张桌子被翻到另外一边去这样。这是一个街道内的工艺术作品，这是学生做的，然后它现在变成一个永久性的作品。其实我非常鼓励大家去思考台大到底是什么，我们的大学教育在干嘛？因为这后面并不是要你知道求护各位的思考，而是要解放，而是在这个学习的过程当中，你们要充满这个批判力。那这个回到如果今天的主题是你们要去检验这样的都市身体，并不是非常驯服式的去接受所有这个医师的处方，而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你要不断的辩证。那也许有机会，你可以提出你自己的看法，乃至于到最后，你也许可以，我不晓得，可以真的让这个身体有一些气血打通的机会。好，那中间没有办法讲，谢谢大家。好，谢谢康老师。然后，如果康老师等一下还想要继续讲话，我们可以留一些时间。那现在请朱老师。各位同学，大家晚安哈。深夜食堂吃这么重的吃的口味这么重，所以我自己也在想，我要怎么跟干部对话下去。所以我想这对话性其实不管这对话性怎么搭接啦，但是我在想，我还是回到一个状态，就是刚才前面的这个主持人他在讲的时候，就是提到说台大虽然一直没有艺术学院但是我大概是89年毕业，然后在当时的时空状态之下，我把台大政治系当做台大艺术系在念就是虽然人在法学院，但是我的身体都是在少武部就是演戏、唱昆曲等等的。那也因此但是我真正开始我的所谓艺术的这个工作其实是在 presentation 会起。我们真的可以考虑一下那个头要换 presentation， 然后里面那个台大艺术系上面有个夹子，台大艺术系。对 ，OK， 好，那就先开第一个好了，机器可以把全部都打开，因为你可以看到我现在先遇到一个状态就是虽然已经做了一个 PPT， 但是我自己现在的状态是我在做，我已经很久脱离了创作的现场。那这种脱离创作现场，可能对你们来说，你们觉得这个差异性在哪里？但是因为我要跟大家去追溯一个状态，就是我前面大概14年的时间就是15年，7年在富邦艺术基金会当时做的都是像你们现在所熟悉的这个可乐冰。那当时第1年的时候是我在的时候做的那以及后来到市政府就是市政府做 NGO， 那经营的3个艺术村事实上一直都是在艺术创作现场，所以对我而言那个生猛而直接的那个资讯力它是非常直接会去催促我去说去做一些事情，但是这1年我在这个伟大的安藤忠雄的羽翼之下。那开始在思考的事情是完全是另外一个 track 现在在想的是台湾的所谓艺术收藏的一些实力那当然你说里面有没有哪一个部分因此比较失灵，或者是线索的搭接比较没有那么直接，这我也必须要有点承认。所以你可以看出来，我到后来决定就是用一个资料夹，而不是用一个 PPT 来跟大家聊到底
在我的经验里面可能可以让提供大家多一点想象，我在台大这边公共空间的一些实践可以如何。我刚才跟他们也讲说，我觉得其实我记忆当中最酷的一件事，就是台大艺术系2年前吧，然后我记得我当时的分享是在正青草坪上，我觉得那个状态之下真的是对我而言，对一个台大人而言，你们大概没有太多感觉，但是在我们这代人而言，你人可以踏上正青草坪，因为正青草坪上面可以弄那种闪闪习习的这个灯。就是 teach 到一个状态，那种挑战真的是爽到爆炸，就是对以前正青草坪简直是神圣的地方，两边的柏树就告诉你说这个学校是多么的伟大，草坪比人类还要重要，空间呢，它几乎可以凌驾所有的事情，那所以在那样的时代之下长大的我，而且我又是，对不起，我这边你在弄，我自己来，你在弄，我以为是康老师在弄。因为他手太大，我很怕他到这边是他的我说 OK， 这可以下去啊。那我在最近突然发现这张照片就是因为第一档在安城公众艺术馆的展览那我们在中部的这些收藏家的美学，我想一定有不少同学从中南部来收藏家的美学还非常开心的耽溺在唯美的这个现代主义之前就是包括印象派那对于艺术跟人的关系、艺术品的价值、艺术的状态等等他们都还有一种这个都还是在一个情况之内，所以在那边我记得我刚开始要跟他们谈说在安城这样的空间之内除了真的是摆他们的收藏品之外，应该要做一些突破性的对话，可以让安藤的这个空间的神圣性更有一个不一样的这个层次氛围。但是很显然，我的那个说服术还没有太厉害，所以我反而再回到就是我在翻我自己在科美亚念书的时候，我忽然发现我在20年前，我其实跟罗丹我们也曾经拍过照。所以用这张呢，就是来告诉大家，我这个所谓这个艺术旅途从什么地方开始？那刚康米老师他提到了，就是在公共空间里面这些所谓艺术的介入的这个状态那我想，其实，在台大有非常多的这个脉络可以去追寻。当然其中最应该说最正宗的一支就是这所谓因为100%的公共艺术因为学校有新的建设所以必须要拨出一定的经费来建公共艺术那但是台大很有趣的事情是，每一个公共艺术案都是每一个这个建筑工程的主办单位展现自己自我的意图展现自己对于他所拥有的这个台大版图的诠释权非常重要的一个展现的时机。我不知道这样讲，康老师同不同意但是因为我大大小小的在台大参与过几个不同的公共艺术案的这个执行小组，包括这个大楼外面的刘国昌的作品我也是执行小组那你可以感受到不同的这个所谓工程主办单位，他对于艺术在台大的这个空间的展现或他对于艺术的期待事实上真的都有非常大的落差。我自己个人曾经心中默默的问过，我不知道有没有跟黄老师提过就是如果台大有一个叫做这个台大的校园规划小组那么对于台大的公共生活或者公共空间，它所要呈现出来的这些视觉的样貌，甚至听觉的样貌不管是文化的地景或者甚至音景有没有可能可以有一些这个当然不可能用规划的方式，因为我知道台大是一个完全不可能用规划的方式来处理的但是有没有一种是比较整合性的看法，而在整合的状态之下，它可以有一个资源就是比较用这个适宜性的方式来分布，但是看起来这几年似乎没有看到这种可能的迹象，还是在于各自的兴办单位各自来表达。化学系它一定要弄一个化学之父在它的系馆的大门口那以及在这里当这边是大家公共空间的时候，博雅教室，那博雅教室要如何显现出来在大学里面知识的力量那但这两个可能是有各种不同的状态，但是我觉得如果可以有一个就是更跨越不同的系所跟学院的一种对话的可能性而来讨论
到底台大作为一个整体的社群，台大作为在城市里面因为台大其实围墙越来越矮那跟城市的这个交融性被期待的越来越多所以台大作为一个社群，台大作为城市的一部分，以及台大作为全球大学里面的一份子，它到底应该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那我总是期望它有一个比较整体的一个想象那我从这张的这个图像开始其实我觉得也很有趣，就是经验上面刚好跟康老师刚才所跟大家提示到的，在公共空间里面就是因为一定的这个资本产生，而必须要有一个什么样的物质性的构建那这个构建不管一开始的时候是为了所谓美化或者以后希望美化这个空间，又或者是从这个比较艺术家本位的这个角色，希望能够提供给艺术家工作机会就很像美国 WPA 的这个概念之下就是百分比提拨出来那希望创作的人叫做艺术家，而艺术家在这个 project 里面，他可以得到一定比例的这个他的 allowance， 所以因此他的生活可以继续所以这个不管你是从哪一种这个面向来看公共艺术可是我自己个人就是从20多年前在富邦艺术基金会这个地点已经完全消失了但是取而代之的就是刚才前面主持人提到，他似乎有一点点批判的这个就是已经豪宅化的一个地方现在大家如果去那叫什么路信义富邦，就是华纳威秀附近豪宅林立的地方，这个就是其中的一个豪宅，叫信义富邦那信义富邦的前身，当它是有建立的时候当时我刚好因缘机会在富邦集团的一个基金会负责做这样的一个计划。那当然当时的这个计划，我也可以跟大家非常坦然的讲，我们完全是跟这个所谓建案是完全脱钩的，我们是运用建案有的这个宣传经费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当然这个所谓艺术跟商业的共同这个工作的过程当中，我当然也学了很多写文的课程但是我之所以从这里开始讲起，就是说，当我们提到空间的时候，事实上，我觉得尤其在都会的空间它的这个所谓它的戏码的流转事实上是非常快速，而且非常快速的这个巡回，而且甚至有时候它会让人家带动一些非常，就是实际上它也非常健忘，应该这样讲。也就是说，当我告诉你说1999年在信义富邦，你现在看到的这个豪宅尚未起建之前，事实上它是由6万多个从嘉义东石的鹅啊所串联起来的一个生物剧场。那这个生物剧场在这块地。在这个平地上面就是站了3个多月那在这边除了有这样的一个大型艺术装置之外那有多少学校在这里面又养鸡又养鸭然后在里面又做了很多的这个剧场的表演，这些事情事实上它可能在现在的这个时空里面，你们都已经没有太多的线索可以去抓取，可是如果在当时所以有被这个计划所连接起来的一些人脉网络，当大家在提起土地伦理的巢穴的时候那个共同的记忆被启动。事实上，空间虽然被巨大的建物给霸占住，但是我觉得那个空间转动的机制它事实上是用人类的这种感情跟思维的力量，做了一个它有机会突破，而做一个非常巨大的一个转变。那我们再到下面来看，之后我走的路途呢，就是居然都跟这种非常浮游式的虽然是存在在一个时间点而且就只有一小群的观众那这些小群的观众却是因为共同的去成就了这个计划，而让他们对于这个空间对于这个空间里面当时所 host 的这些叙事性的事情，有着非常浓烈而且强悍的一些记忆那我复方之后，我到了艺术村来工作。然后在所谓的艺术村就是让艺术家在那个地方为所欲为就是做他的实验然后有一群这个艺术行政的人那希望能够让他们的很多的计划
得以跟社会上很多的这个不同的资源可以连接啊。那当然也希望让这些连接的过程当中，所谓可以让社会许多骨肉的这种小的地方可以有一些机会，可以有一些新的面貌啊。所以这个艺术家他当时提了一个计划其实我们可以跳出去，先看到总统府的那个案子，在那个夹子里面，对。有一张，对，这张好，虽然已经还好，总统府大家都可辨识啊。那刚开始的时候，这个艺术家叫石敬华他是一个台湾我自己个人非常欣赏的一个行为艺术家，高雄人所以石敬华他一开始来艺术村他要进驻的，他提的案子就是他要来测量台北市的总统府的高度也就是说，他说他每一个礼拜都会坐高铁上来，在台北国际艺术村在北平东路7号，在转角那边他说他会住在这里，但是他的工作的重点是希望能够用他的身体来测量到底总统府有多高测量为什么不要用尺测量为什么要用身体的任何的部位那这个在他来看，这个其实是他对于这个社会对话的一种要求所以当然后来是没有执行出来，因为总统府他们用一个非常堂皇的理由告诉我们说这个有妨碍到国家安全我不太确定国家安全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我觉得艺术家真的非常非常 powerful。我们有非常多的这些计划的申请就是到后来不管总统府的军方他们都甚至交通警察他都告诉我们说，你这艺术家的介入行动会影响到社会安全，会影响到国家安全，因此我们没办法同意你所以也从这样的这个挑战跟对话里面，我们才发现原来台北的台湾的这个所谓社会的结构其实还蛮紧密，要不然以为我们已经很民主化了那这个测量我不太确定他用身体哪个部分，但是我们可以关掉用。后来我说这样嘛，就是换一个方式就是一样要 make a statement。那你来测量看看，我也想看看到底什么叫做身体的社会测量那他到底要怎么测量法他就说他要测量艺术村的高度他为了他要测量艺术村的高度，我们做了非常多的申请，你必须要早上的时候才能够让这么大的这些吊车进到台北市中心来，而且旁边你必须要跟停管处申请了3个停车位。那这件事情如果你根本不认为说这种测量到底有什么重要，这是一个艺术吗？为什么我们要去成就它的话，你就做起来简直是痛苦不堪但是当我们在讲为什么你要用你的身体来测量，你有什么话要说？当你这样好奇心的时候，你慢慢的跟着他他并没有表演他在这个空间里他身体介入的，然后以及他决定要测量的这个尺度他事实上都保持一种非常高度的机密。他到了现场我们才知道原来他要测量的几个这个测量的量尺，第一个是手臂的长度手臂长度到底从地下到上面到底手臂有多长有几个手臂的长度，然后他就跨进去，手臂长度测完了，因为他要测到水塔最顶端他就开始测量这个叫什么大拇指的长度大拇指到手掌间的长度然后测到后来再不行了都要看你下一张没有了吧 OK 他就测量大拇指的长度先是大拇指到手肘这边，然后再大拇指长度所以它是这样子就是这个长度，然后这个长度，然后当然最后是只有大拇指的长度那这个手术后来到他转化成把他的这个过程转化成那个影像资料之后我才知道原来这个是他对于他驻村在行政院对面这样的一栋大楼他自己非常深切的一个身体感受，因为行政院对面永远都有这样子的人不断的就是这个手势不管认识不认识或者是走在路上也没干嘛，每个人也都要这样子来一番那他在的那个时间点刚好是红衫军就是大量的占领那个太平山附近那艺术家很妙。法国艺术家就是他们都会踱步到那边去，然后就非常生气回来告诉我说，汽油弹还没有丢下去，
他们很激动，他们就该丢起来，在下1分钟就应该要这样子才能够干得起来。那但是台湾的艺术家，他们这些人就是逛过去说，今天中午发香蕉，那还不错，还不错吃，所以他在这个地方，他的记忆，他的身体让他回应的事情就是这个动作那当然，他后来有非常这个 sweet 说他最后的这个动作其实是对艺术村所有的人你刚刚看到后面就是为了要做这一个人的这样的计划，我们动员了多少志工这些人都就是甚至连便当都没拿在这个小雨当中去进行，就是让他的计划可以如此实现，所以他最后这一个大拇指事实上是献给这一批他的好友们，他也没有办法有钱来请大家吃一顿，所以就是这个计划。那我自己觉得非常惊险，因为我听过他在其他的地方在做演讲的时候，他曾经到纽约有一个 public school 改装成了一个艺术村去住过村那个艺术村那个空间后来被纽约 MoMA 给诟病那个空间叫 PS1。那他在 PS1 的那个时间点的时候就是正是 PS1 在跟纽约的 MoMA 在谈合并的时间点那 PS1 当时的那个艺术总监是一个没有恶意，但是在艺术界大家都叫他是个 bitch 他非常 bitch 的原因是因为他真的是非常骄傲就是然后他对于很多事情的那个看法跟对于他这个空间的经营他自己有一个他自己非常专断而不太屑这个所谓我们第三世界国家的一种论调，但是当时因为文建会非常喜欢就是说我们要跟世界一流的艺文机构要做交流，所以呢就送过了几届艺术家到那边去，徐建华刚好是其中的一届他都提到说他当时也非常想用身体来测量PS1 的高度但是当然后来也没有成型，但是他曾经分享过说，如果测量 PS1 他一定会送他一个最后这样的一个符号，就是这个他一定会用这个来测量那所以我说还好，他测量艺术村没有最后送一只中指这其实是一块香皂，就是看起来你看一个干瘪的什么东西这其实是一块上面刻有数字的一块橄榄油的这个手工皂，然后2个女孩子她们相遇在威玛大学，德国的一个大学那她们当时念的一个科系是叫新类型的公共艺术那她告诉我，他们想到台北来做一段关系美学，用关系美学来测量到底台北是一个什么样的城市。OK， 好，那我们就接纳他们来了之后就开始做了很多的事情，拿了这块香皂到龙山寺，到各个地方去，到夜市当然第一个事情，他先让自己有一个仪式性的装扮他做了一个围兜兜，还去去天哪，那个什么市场，卖布的那个叫什么市场？永乐市场。去永乐市场让他绣了一个，就是台北国际艺术村前面的这个小的 logo， 然后跟我们要了一辆脚踏车，在脚踏车上面做了一点很有趣的装置，让装扮上面就让大家知道说他不是在一个跟你一样的日常状态，虽然他做了一个非常日常性的装扮那他们带着这块肥皂到台北市的每一个地方去跟大家想要交换一段关系那台北市我记得当时非常就是非常实行一种叫做诈骗集团还是什么就是你在街头他骗你说你如果留了地址之后什么会给你去哪里旅行啊等等所以在那时候台北街头处于一种这个草木皆兵的状态，所以他们去换这个用肥皂换关系的这个进度并不太顺畅那不太顺畅的状态我不知道有没有写下来 OK 好在下面你可以看到他们虽然跟很多人，但是他们曾经有一天回来的没有好对不起，那翻到前面好了曾经有一天他们回来，他们结束当天计划的状态是我要去那个龙山寺附近的一个警察分局把他们领回来原因是台北市的警察非常严厉的说他们叫做流动摊贩然后他们没有申请任何的这个编号，所以把他们拘捕
然后带到警察局，那他们谁都不认识，只能叫志工打电话叫我从哪领回来，领回来的时候，我想这计划如果没有办法进行其他律怎么办？第二天呢就找了台湾有日本人非常厉害，叫做记者那记者呢就是当然我们也用了一些诉求，我们说你看这两个，当时那个记者是男的记者，他觉得这两个女生长得真好看然后又这样子被这个在台湾人欺负，没有办法好好的把计划做成，他就义愤填膺，因此他就写了一篇稿子，非常大版的在自由时报弄了半版然后就说什么两个洋娃娃如何在台湾你们都很奇怪这种字眼，对不对两个娃娃，但是我再不敢翻译给他们听因为我觉得他们一定会认为说因为他们一直认为说这个记者是那种仗义执言，是在里面应该讲很多的艺术理念可事实上这个记者他讲的方式说这两个洋娃娃在台北街头如何不能够跟台北的人融合所以他非常希望呢大家可以看到他们的时候要搭起一个友谊的桥梁然后伸出友谊双手，然后让他的肥皂可以送到你家去，20天之后你再带你的肥皂用过的肥皂再回到台北国际书城来跟他产生一段就是在这段时间之内到底这块肥皂的旅程是如何那再把这个已经洗过的小肥皂在他的空间里面展出来让他跟台北的这段关系，因为台北人因为这个小小的肥皂当做证物而有办法可以开展。那篇文章帮助他们把这个计划做完，所以他发了40几块的这个肥皂在台北市。那其实，在保障员的这些动作，我今天并不是我想要讲的重点我们可以直接到那段声音档。刚才在讲到说，就是到底在公共空间里面我事实上我个人最多的经验，而我到现在我也非常希望能够继续操作的经验，包括到每一年夏天我们有一小群差不多年纪的艺术界的老人中年人没有在老人将近50岁的人那我们一起参与一个在日本的活动有一个是3年1次的濑户内海艺术3年1次的越后妻有的这个大地艺术季那有一个是每2年举行1次濑户内海的艺术季我们这些人连接在一起，事实上我们当然平常各自有各自的工作但是聚集在一起的时候，我们一直在想，所谓在空间里面呈现出来的这些艺术的表现当然我们并不会因此而排除说，空间里面其实需要有一些 monument 让这些 monument 它可以这个非常固定的记忆在这个地方曾经发生的事情或者让这个 monument 它可以用一种比较稳固的物质状态来跟所有不同的人来沟通，对于这个地方曾经发生过的一些事情跟记忆或者一些故事的叙事等等，甚至继续发展人的关系但是其实我们更在想，如果在现在这个所谓在很多的地方，事实上你这种物质性的介入，当它并不是这么样的妥适那或者是它的介入事实上它没有办法在空间上面有一个非常好的处理的时候，有没有可能它其实是用更优维的方式？但是重点是在把人的网络去组构起来，而让这个人的网络在这段时间之内，对于一件事情的记忆的饱和度或者是这情感的表达，能够达到一个非常非常完满的情况。而这种串联的过程当中或者我们现在非常流行讲的有很多这种所谓跨领域的做法这是我现在在一些不同的尺度里面在做的这个实践今天最后就是如果反头回来，我们刚才讲的深夜食堂，我说康老师给大家吃了一盘非常非常这个扎实的一个深夜的这个食物。我其实在想看，或许我能够 provide dishes 会不会是另外一种它不见得松软但是我其实希望能够让大家能够呈现看到，在公共空间里面可以呈现、可以处理的这个所谓人跟地方的关系、人跟人的连接的关系的一些其他种类的思维，而这种思维是可能是靠你大量的创意跟不同领域的创作者的一些连接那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些都是视觉艺术家或者观念艺术家，他们对于这个空间介入的一些不同的测试，而在这边今天你可以直接放
而在这边希望能够跟大家最后因为我想等一下可能还需要一些时间跟大家讨论那最后要给大家看到的这个是我们在宝藏岩就是策划的一个音景声音的音，景色的景，音景的一个活动而这个音景的活动是用人声的阿卡贝拉就是跟这个地方它的地形的共鸣是设计过，不是只是把人放在那个地方唱民歌而已那在宝藏岩这些不同的地方翻转跟后来决定的这些曲目，还有他们演唱表演的方式那就是这是我们有1年办一个节庆的时候策划的一个活动。应该让它放，但是声音可以不用再扩大，没关系。那最后我想也是回到我们的这个所谓现场那在台大这边确实是有这么多的空间是一些被禁止的，然后不太确定它是什么状态的空间。我其实是非常期盼的，就是大家能够有一些机会可以去就是要求对话或者是能够要求做一些轻度的使用，而这些轻度的使用，我其实觉得，当然除了强大的论述，这是我们台大学生非常厉害的一件事情之外，我其实在想，有没有另外一种属于台大人幽不幽默，我其实自己也怀疑，所以我说属于台大人的幽默，我也不太敢讲到底是什么。但是我在想，除了直接的对话的角度、对话的方式那以及事实上我们办这样子的一个音景的活动，在郝龙斌看来他是觉得哇，你们唱了好多美好的台湾的歌曲可是在这个策划之后，事实上并不见得是这么样的甜美的情况所以我觉得现在有非常多的这个所谓不管是政治或者是商业的或者是商人以艺术之名去弭平很多的事情那或者来掩盖他的失灵的一些这个状况但是我觉得也一样，如果在艺术运用得当的状态下，变成是一种很有趣的策略而很有效的策略的话，那我们在台大的运用有没有可能可以慢慢的去展现出来一种属于台大人可以发展出来的对于空间的一些对应那甚至一些比较轻而小，但是它对于某一群人来说是非常紧密凝聚而且可以发挥一种这个因为人的连结而产生的一些效能的这种状态那这个我想接在邓老师之后就是我在这个论述上面就是完全放掉但是我觉得就是在这个艺术实践跟一些比较软性的这个思维上面，就提供一些案例，让各位同学可以参考看看。好，那现在食堂我就讲到这里，OK， 谢谢。好，那非常感谢两位老师。那先跟两位老师说声抱歉，就是我们这场会议有点问题，然后时间不够，希望下次还有机会的话，可以就是有多一点时间，然后让两位老师尽时讲。然后希望大家相信大家也很希望多听一点。然后那因为我们时间有限，那是不是接下来就是提问的时间，或者是两位老师有没有什么彼此想要问的问题？这样子，好不好？那在这之前呢，我先讲一下，就是因为我们这次有艺术界活动，那我们有准备要做一点记录，所以等一下整个活动结束之后，除了希望大家等一下拍个合照以外，那个我们希望有现场有没有志愿的人可以给我们做几个简单的小问题的访问，然后我们也有准备精美的小礼物，然后所以等一下如果结束有兴趣的话，欢迎找我们的总召。或是到我们后面的服务台，对，那我们就不再耽误时间。那
接下来就是老师你们有想要补充讲什么？还是那我们现在直接开放现场提问好不好？有没有对刚刚老师的演讲内容有什么要发问的？有没有？什么都可以问，真的。老师的尺度应该都很开。有吗？没有。好，那要不然我现在先问一个问题好了，那就是老师刚才有提到，比如说老师说，康美杰老师提到用一些公共艺术来传达一些，比如说诉求，或者是苏老师有提到用一些行为艺术，也是来表达一些对社会、对环境的一些理念。那想要请问老师一下，比如说今年台大校庆，就是之前上次台大校庆的时候，有在台大校门口有一个把国立台湾大学变成台北帝国大学这样的一个艺术行动。那这样的一个艺术行动也是等于是一个艺术感导的话，表达一些诉求。那我想，如果我们未来也想要利用这些手段来达到一个我们的艺术一个理念的话，那在一个意识形态认同，就是我们虽然传达出我们理念，但是在与周围台大同学认同于，因为这个台大校园是属于台大人的，那对一个台大人对于这件事情的认同，跟你的理念想要表达的理念之中间的平衡，要怎么样来解决？是一个自我安慰，就是我觉得这样很好，就是这样很好，还是在做这件事情之前，应该要先考虑一下比如说这所学校的人怎么想这样一个问题。行为艺术，所以要我来回答。OK，其实因为他选择的场域，因为我不太确定他的表达的方式是如何，但是其实我不是我观察，应该是我陪伴台大艺术季这几年下来了。那我觉得，当然台大艺术季我在每一年，今年作品我没看到哦，那但是在每一年我可以看到有不少台大的同学，试着要把就是一些理念性的事情要 convert 成一个视觉性的语言哦。那我先不论那个议题到底是如何啊，但是当我们在讨论到所谓一个艺术行为的时候，我觉得基本上还是有一些艺术的 format 它必须要存在啊，因为否则它其实请问这样它跟任何的这个街头抗议这个中间的分歧线会是在哪里啊？那因为我觉得我没有看到任何视觉性的这个状态，所以我不太确定要如何来跟这个刚才听众同学讨论说这件事情该如何，但是他表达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是他自己就是非常个人的吧，还是他们有一群人的这个诉求？因为如果只是一个行动站在一个地方，那而没有前后的勾连，我觉得如果就一个艺术行为上面来说的话，我觉得他的组织跟想法跟强调的，实际上都还有在细致化的空间嘛。那其实这也包括就是我觉得在前面几届看到有很多的同学的作品那因为毕竟我们并没有太多艺术材料等等这些东西的训练，但是我觉得在观念论述这个部分转化成一个公共性的行为或者一个公共性的作品的时候其实我觉得是有一件事情比较区隔，就是有很多事情是你自己想当然尔的状态，以及你在提这个论述的时候有没有考虑到，或者有没有希望能够跟这个环境里面其他的元素，不管是人、地点等等的这些元素产生一些对话。上次我在生意食堂的伙伴跟我一起讨论的，其实就是那个艺术家。他是不是在后面？是吗？可是我也有看花。事实上，现在他在北艺大念研究所。不知道那天有没有人在场，因为他有解释他做这个作品的动机，就是怎么把那个台大变成地大。他在后面吗？有吗？
是吗？不是啊，所以如果你那天在场，你其实可以听到他的讯息，因为他跟那一天在抗议绍兴社区的这些在校庆里面的同学是没什么关联的，只是他利用了那个机会，而且老实说，我是还蛮讶异，就是我们的校警居然能够让这件事情这么简单的发生。在半夜的时候就上去，然后在一个适当的 moment， 这件事情就成型了。所以它是一个有意识的动作啦，而且是一个从艺术领域的角度，尝试跟这个社会运动有一点连结的。那其实很多人不知道他做这件事情的是谁，包括搞绍兴的这一群学生都不知道这个人来自何处。所以有些事情我觉得比较有趣是，你就做，不能说那么多。就是你不要跟我说要不要考虑这个考虑那个，那你这是完全不同的策略啊！你要考虑那么多，很可能到最后变成苏老师刚用的第一章叫什么？少一点艺术，多一点伦理。我们要不要再考虑这个台大的伦理啊？那这个问题就有点复杂啊。那你如果其实这个是一个行动，我所谓行动是说，它比较像一个社会的命题的话，要不要挂到艺术里头？就干嘛你要把它放在艺术里面来谈？你就是一个社会行动，你就是只要你得到你的诉求，或者是你觉得你发声被听见，那其实不需要把它放在这种什么艺术干扰或艺术行动，就挂在艺术底下有什么好处？其实我不是很了解。那当然，因为刚刚讲那位学生，他本身是艺术研究所的学生。所以，当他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他有一个，老实说，我觉得是一个蛮有趣的迂回的过程。他并没有那么天真在处理这件事情，乃至于到最后怎么去记录这个过程，老实说是就艺术本身是重要的。但是你现在如果这个是一个针对于当时绍兴社区的处境，甚至明天早上如果各位有兴趣，10点钟在台北市政府的门口又有另外一场记者会。那就有学生要去演叫做行动剧。那行动剧其实现在在社会运动的现场常常看到刚刚发生，我们需要刻意把它说这是一个什么艺术，有时候也不用看花看你这，这你放在艺术其实会有一些不太一样的招数或者是企图。刚刚那个苏老师提到石金华啊，那么他在几年前有一个我认为做的还蛮屌的事情，他被邀请进台北市政府的双年展，在美术馆里头。那当时这个双年展正好要配合，你知道吗？花博，然后那花博要砍一堆树或者移一堆树，为了要去盖这个所谓的梦想馆。那他就在美术馆里面学习这个波伊斯就是所谓的号称在这个德国种的7000棵橡树，那每一棵橡树底下就有一个花岗岩。花岗岩嘛，反正就是一个巨大的石墩。那石金华就在美术馆里面运进来一大堆的巨大的石块，就是每砍一棵树，他就放一颗石头。但是因为他没有钱，所以他就在现场，甚至号召大家目睹这个或者见证这个过程。那你如果愿意支持他，1毛钱、5块钱也罢，你就贴在墙上。所以那个墙壁满满的都是大家贴上去的统一发票，各种各样可以帮他募资的这些经验。当然，他到最后，我觉得是很难真正面对那个几百棵被移的或被砍的树。可是他有一点是，甲子之矛，公子之盾。譬如说，他明明知道他是在参与台北市的双年展，而这个双年展又在配合这个花博，他居然有那个机会就在双年展里头去做一，然后乃至于看到最后，他不会就是证实了哦。OK， 就这么一回事。那你不会在这中间感觉到那种叙事的能量跟强度。那我觉得其实这种公共艺术反而需要更多的挑战这样。我也不太知道，我没有忘记你第二个问题是，还是跟这个有关。第二个问题跟你的事情相关，就是说那个如果我们用针灸来比喻的话，那么就是对，你好像这个是一个非常实质的问题，不过真的不是很容易解答，因为
如果我用我们城乡所的术语来讲的话，真的有时候还牵扯到某一个叫做社区营造的过程啊，因为它有时候需要时间啊。这个真的，我也不是说特别是讲说每一个作品一定都需要什么因地制宜啦，或者是一定要用一种特别的模式去创造。但是我真的希望说，在创作过程当中，你有一个在英文叫做 close reading， 就是对一个地方的精密阅读真的有好处。它不见得能够反映在你的作品之上，但是它会内化。我真的认为这个东西会变成它某一种作品的灵魂，不见得旁边的人能够阅读得出来。可是它如果没有这个过程，跟有这个过程，我觉得艺术的发展会不同。但是我并不是说他要逐字义的把别人的需求或别人的想象，把它重形变成一个非常容易阅读的作品。因为这个东西有一点，我觉得是就是在艺术的 manipulation 底下，你反而太过去怎么说呢？就是廉价的消费了那种参与的好处。我不知道我在上次这边是不是讲过同样的一个例子，我记得我有讲过。我就真的是常常会想到，就大陆有一个矿工摄影师的作品，因为他讲过一句话，让我常常提醒自己，因为他在拍摄矿工的影像，他的作品都是矿工影像，他自己本身是矿工。那后来有非常多的评论都觉得他捕捉到了这些矿工的神情，很精彩。那就问他说：“你到底用什么样的方法来面对这些人？因为这些人都是他工作的伙伴。”他说：“我其实没有什么其他的方法，我只是把我的三脚架架在一个高度，是我的眼睛平常怎么看他们的，没有更高也没有更低。That's all。然后他们可以在我的摄影机走来走去，有些人要走得更近，有些人要走得更远。所以他意思是说，他没有因为他是艺术家，所以要弯腰，要去面对一个社区，突然变得很谦卑。因为那个谦卑有时候就是太故作谦卑，反而很矫情，更显出你的骄傲。那有一些当然就是更没有技术，就是一开始就很骄傲这样。像刚刚所有人讲某一种那个策展人，就是他有时候真的一来就觉得他自己真的就是跟你位阶完全不一样。所以其实要真要做到那种不是更高也不是更低的，非常难。即便我们现在做社区营造的过程，就很多人进去，哇，这种弯腰的姿态都太过明显。那所以我就说，这种精密阅读有时候也还不只是现场对于人的访谈啊，或者是一些所谓的历史的搜索，其实还有好多精彩的文本。它可能是小说，可能是电影，可能是影像，可能是各种各样的素材。你越去阅读就越丰富。但是我还是觉得他的作品真的不要太过媚俗的去把它转化成一种好像大家都看得懂的意象。那这个部分也许反而你看清了那些原来可以读出你更有趣的讯息的，或者是重新去诠释你作品的这些一般的观众。我回答这个问题。好，我觉得第一个议题是大家就是对于公共艺术创作的人的一个期待。可是我其实必须要讲，我觉得有的时候这个期待是一个超度的期待，它超过了包括超过了艺术家他其实被训练或者是艺术家成为艺术家的状态。那当然我们一直在期待说有一种创作的人他可以像，就我看过最厉害的一个人叫做 JR。我们可能很多人在网上搜寻过他，非常年轻的一个，他从13岁开始就在巴黎街头混的一个 graffiti artist。那他现在他的作品可以在太平美术馆等等做最大面涂鸦，而且那个涂鸦过的文件随便拿了一个画廊卖，也可以卖好几万英镑。好，这样的一个人，他曾经在我们在宝藏岩前期的时候，他到宝藏岩来做一个非常低调的一个视察。那当然他本来是希望说在里面可不可能法国政府会赞助他来做一个计划，那后来因为钱没有到位，所以没有做成。可是我看到
一个根本连英文讲的算很简单，但是就让他跟宝藏岩的那些贝贝们跟白贝贝，他可以立刻找到一个，就像刚才方老师讲的，就是不高不低，就是白贝贝的眼睛的高度，他就跟他胯脚蹲了下来，我不知道他们在讲什么话。事实上，在翻译的人中间是我跟他们2个人完全眼中没有我，所以我就当我自己的空气搬在旁边，中翻英，英翻中，这样子翻来翻去。那这种素质的人，说实在，我看过这么多在公共领域做介入或者在公共领域做一些创作行为的人，他是我看过我认为最符合或者最到位的。但是其他没有到位的人，你要我不是说我特别 pamper 艺术家，因为我跟他们生活，因为我跟他们工作了20年，而是我真的认为每一个人都有一种极限那现在我们在公共艺术的这个领域里面，我们也开始在思考，有没有另外一种人叫翻译官maybe 像方老师的所带领的这一群对于所谓都市的文理，你刚好奇，其实这个不是一个我觉得不是一个可以言传不是一个可以写一本书，然后立刻你可以再翻一个下一个。可能在这个地方他体会到的就所谓他的经脉，这个地方的都市经脉是这么一回事，但是到下一个地方，事实上你确实你没有做过非常 close up 的 scanning 的话，你是无法理解，而且你会变得非常的颓，就是你去做任何事情，就是只能显现出来你的笨拙以及你的粗鲁所以既然是如此，它是一个非常精密的一种学科的话，为什么不合作？这个一直是我的问题那我觉得。不需要对于一个英雄，就是只期待一个英雄那更何况我们现在基本上大家认为这是一个没有单一英雄的时代那有没有可能可以靠到合作所以现在其实，在很多公共艺术的这个操作里面，大家也在想，可不可以是一个分工而各司其职的可能性？当然都要看各个案子不同的情况所以有一个创作者，他对于这个地方的颜色他的这个颜色材质造型。甚至他这个地方的一些所谓看不见的地方的叙事，他是感受比其他人还要深刻的，所以他能够做一些这个语言上面的转化出来之后，就是能用我刚才在第一个回答说，我觉得既然是一个视觉的东西，它必须要有一个视觉到位必须要有个 visual evidence。那个什么叫 visual evidence 那以及其他这个所谓观念的传递啦等等，这个是不是应该有其他的人那在好几年前，我做过一个最不公共的一个公共艺术，在凤凰集团的时候，他要那个艺术家，他其实只是要用光纤把仁爱路上面的樟树就做一个缠绕，他没有办法做到像那个 Christopher 那个样子，但是他至少做了一个缠绕，然后他希望这个能够透过一些这个光线不同的折射所以能够反映出来。当时我们也没有想到说有什么不妥，就是光纤缠绕树，结果开始做第一颗，就发现台北的市民意识是这么高涨。他告诉我们这样子做会把树缠死，那树会在这个作品之后呢，树会窒息，会受伤，会这个那个，所以我们开始在缠第2个树干的时候要改练一些功法。当然，你也可以怪罪说那个太过天真的艺术家跟太过天真的艺术行政团队他们对于生态，对于到底树是一个什么样状态的物件，并没有做通透的 study 那但是你立刻转向到第2个，我们想到我们可以如何包裹？那再开始请一些植物学家进来，如果光纤上去，那什么样的通的电流可以让它如何等等这个是在滚动式的在现场重新学习对于你即将要创作的这个物件的材料种种它的知识但是后来我们变成这个计划，它必须要有一个非常庞大的义工部队来处理，是因为艺术家他如果要处理这个，还要跟民众解释他的功法，以及他不会害树不会有人，当时真的有人气愤到要把艺术家扭送警察局其实我觉得在这些种种艺术介入的现场里面，我看到其实台北人的这个环境意识其实还蛮高涨的那所以必须要有人在旁边跟许多好奇的民众去解释。所以我觉得在这种是不是有种可能，其实也让更多的人engage在这个里面？那这个是不是也其实是一种公共化让艺术家的这个创作的行为可以得以解密而且这个解密它必须要透过一种跟公共的协商再重新回头来处理。
它的这个功法等等的。所以我其实回应你刚才的想法，这是我这几年思考下来，我觉得你要期待一个具有公共沟通能力，而且它每一个计划的公共性都能够照顾非常好的创作者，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困难的期待那我也不认为要为这样的事情来责怪艺术家他太过天真那确实艺术家的训练，他在社会策略这一块事实上我们没有看到太多的这个讨论，可能现在越来越有，因为当代艺术的这个发展，它的行动性事实上它必须要面对这个部分的议题是越来越深刻。但是同此之时，我觉得是不是也能够有另外一种所谓负责在做创作跟环境翻译这样子的人，他其实可以在公共化的过程里面当一个 facilitator 或当一个 interpreter。不好意思，那个因为时间的关系，一个场地时间关系，我知道大家应该都还有很多问题，但是我们的讲座频道这边告一个段落，然后谢谢大家今天晚上来听，然后谢谢老师，赶快老师今天晚上花时间。好，那我们现在那个有些小礼物要送给老师，然后请我的空间团队总招来老师。有要拍照的吗？老师还是我们可以拍一下那个。好 ，OK， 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为止，谢谢大家。那如果愿意接受我们访问的，可以到我这边来好了，谢谢。好，谢谢大家，今天感谢，谢谢。请大家把桌上的食物还有垃圾顺手收一收，然后下一场实验食堂是在5月